我今天在花莲太平洋公园找一颗超好躺的树头。好，一起去。我带我的露营枕头。好像我们到了，你看，来，很平，感觉它就是大力岩。好，那我们先躺一下，我们试试看没有枕头。我给它100分，超舒服的石头。哇，其实石头比较舒服。Oh yeah, oh yeah， 舒服。熟头，星期六，不要丢了是好了。